这么好的毛孩子，再给孩子找个家吧。原先这也是在咱基地那个领养的，但是回来之后也是大环境不好，出国去征米去了，猫没法带走，知道吧？重新给我们一个家吧。我这个袁主任也是从那领养人是不错的，给毛孩子就是做的节育，打的疫苗，挺漂亮的，有喜欢的，再次给我们一个家吧。性格非常非常好，知道吧？都非常乖的，谁也给我一个家，喜欢我的。山花是美女，好的，给我们一个家吧。谁想领养来基地，或者是送猫上门都可以呀。找家呢，相信一定会遇到再一次遇到一个新的好主人，咱基地永远是猫孩子的娘家，是吧？如果有一天有特殊情况养不了，随时可以把猫送回来，知道吧？千万不要把猫扔出去流浪，知道吧？